这是我们第一次出外景，大家都不用上班上学吗？一种是你曾伯恩就在享受他给你的言论自由，还在那边诋毁他；第二种是，可是因为这应该符合郑南榕他自己的主张。你后来还有见过伯恩吗？其实我没有见过他，不过他的公司都有捐款给我们基金会。对，在政坛也每天都在挑战一些言论的边界嘛，比如说我们说你说像丢猪肝啊什么这种之类的。你刚举的这个伯恩的案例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伯恩至少现在还是台湾喜剧界第二名啊，因为第一名是凯莉，然后第二名是他。哦、对，谢谢，没错，就是他还是拥有他的这个表演的舞台啦。当你听到转型正义的时候，第一个联想到词汇是什么？女权，干女生什么事？你们什么意思？你认为白色恐怖转型正义适合当作笑话或地狱梗来说吗？哇，哎，等一下，你们两年前也是这样想？你们两年前没有骂过曾伯恩吗？